地界的森林之王，119票，李友廷。森林之王第一季到这边告一个段落，第二季即将开始。森林之王二来到马来西亚，北美的唯一海选，北美的海选，高雄站的海选，很开心来到台中。森林之王二线下梦想赛。我假装无所谓。我们三个老师今天都已经进来，那我给你好了。哇，这个是今天的75号。恭喜！黄肉臭臭。恭喜！是香港的78号。139。114。18号。60号。故事敲打着。觉得很可爱，很自然，很好玩。对，其实音乐就是这么简单。只唱了一首歌，你却让我们对你有大概300种的揣测。我必须说，如果是一个素人来说，其实你唱得非常好。我叫王燕威，今年入围了第30届金曲奖。最佳新人奖。我是陈星月，我是一个想用歌声和吉他证明自己活过的人。我有一首在网络上面有1000多万的流量，但是很少人知道歌手是我。每个我需要你肯定。我是来自唱歌男神 GTN 的潘君伦。我们入围过26届金曲奖最佳重唱组合奖。我会把你砸了。不能说我是素人，我就真的吃素。我的脚手，你知道吗？